我是法国寿司哥，今天我们来做一个寿司拼盘，我们抓少量的一个寿司棒，放上海苔铺至均匀，现在我们翻过来，里面我们加入三文鱼，牛油果，手指顶住料扣进去，逐面定型，两头往里面按一下。我们今天做一个牛油果的一个绿毛虫，我们拿出一个牛油果，取它的三分之一，去皮，现在我们把它切成薄片，旁边这里修一刀，现在我们把它推开，放在我们的寿司卷上面，逐年定型，现在我们拿一张保鲜膜放在上面，这样的话切出来的卷的话就形状会更好，两边先给它修一刀，我们把它切成八段，对半，现在我们把上面这层保鲜膜拿掉，逐年定下型，现在我们拿出一个盘子，把它摆入盘中，这样的话一根牛油果的一个加热卷已经完成，我们现在把桌面整理一下，现在我们简单的切一部分的生鱼片、萝卜丝，我们先拿出三文鱼和它背上的纹路呈十字形交叉即可，我们简单的切个四五片，摆入盘中，金枪鱼，鲷鱼，这样的话，一份寿司拼盘组合已经完成，我们简单的装饰一下。作品每天更新，喜欢的老铁双击关注，感谢。